他眼睛都不闭耶。我跟亚萍跟他讲说，我们放下了，放下了，才稍微闭了一下。刚刚走了。早上来还好好的一下，情况就很糟。我们本来想要急救，但是他已经写了说不放弃急救，这样也好，这样也不必那么难过，那么痛苦。他眼睛都不闭了，我跟亚萍跟他讲说，我们放下了，放下了，才稍微闭了一下，这样也好了，脱离痛苦。实在，他得这个癌症总共十年的时间，你看他多痛苦，多可怜的孩子。你放心的走吧，来这两天都没有办法讲话了，我几乎每天都有来到，我们都是开车从地下室下去的。我其实有帮他争取到从美国来的最新的抗癌的，但是他下个礼拜一次才会到，他就是等不到那一天了。前两天就有录音，你知道吗？就讲了一些语言。快点再发布吧，好不好？你们辛苦了，可以回去了，不用拍摄。相信你，这都是神做的决定，不要难过。虽然你们看不到妈妈，妈妈会在天上保护、看顾着你们。他这个痛苦是我们家人没有办法了解的。很痛苦，真的很痛苦哎！他那个指甲黑掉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一直吐，一直吐，一直吐。他想过正常生活，他想陪他的小孩，没有人有办法逼他嘛。我们从来在他面前从来不会提到这些，不会，完全不会，我们不会讲，我们都是陪他打牌，陪他聊天，跟小乐玩。其实他很聪明嘛，他都知道二姐去住院，有时候不会在我们面前表现出来，他都把眼睛。就含在那边，就是你看到那个鸡会有点，对啊，心疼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哎，小心小心。陈小乐，你在干嘛啦？我在帮你贴 OK 绷。贴 OK 绷干嘛？我又没有受伤。有。没有。没有。哎、欸，小心。没有啦。姐姐。我没有受伤。你看妈妈，看妈妈，哦，看妈妈。你要不要给我揪一下，揪一下 kiss。
站也不能站，哦，连站都会痛，全身都痛，一定要吃止痛药，一定要吃麻醉。那他的癌症已经布满全身。孩子，就是用饼我，叫我让他走了，我怎么舍得？我怎么可能让他走？我说不可以，我拜托，让我走，怎么可以这么残忍？